大家好，好了，那我们看一下最近出的这个单人挑战大皮鸟，多少轮可以抽到这个大皮鸟？这里应该累积了10几个这个战斗包了，这个奖励包了。第一个白鹤跟娃娃，所以我数一下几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加上刚才12个，看一下能不能抽到这个大皮鸟。泡泡呱呱泡吗？OK， 第3个波波，第4个人形猫，哇，这个看着效果蛮好看的。OK， 这个001就是大饼鸟嘛，那4个基本上全部齐了，就差一个大饼鸟。来吧，就这个蛙。以前大饼鸟是叫比雕的。来吧，又是重复了一轮了，加油！哦，又是这个蛙。第3张了，已经过半了，还是没有抽到。哦，超级大饼鸟，好强！这是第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8包了吧 ？OK， 哇哦，这个是006哎，这个001是什么？第8包，然后剩4包，那看一下有没有可能还抽中，还是说没有呢 ？OK， 这个蛙的比例蛮高的。和根也蛮高的。OK， 最后2包。哦哦。最后一包，1、2、3，超级大比鸟啊！哇，最后的战绩就是5个这个呱呱泡娃，应该有4个白鹤跟娃娃，然后其他都各一个。看一下这个是不是总共有5张呢？1、2、3、4、5，其他的人气猫还有波波都只有1张。OK，拜。